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车教授的小朱啊。今天我们是来腾势的店里面给大家拍一期腾势的D9。其实之前这台车还没有上市的时候，我就去参加了这台车的一个试驾活动，当时给我的感觉还是比较震撼的。相比起之前聊过的那些海外品牌的豪华 MPV， 我觉得这台车它给到的点是更多的。废话说的太多了，赶紧开始吧。这期视频呢，在第一个部分我们就先聊聊这台车的造型的设计细节啊。其实这台车呢，它从第一眼看上去尺寸真的蛮大的，但是在大的同时呢，它又可以给到你很多精致的感觉，就是它的这个大灯的设计，还有就是格栅的设计，还有它雾灯区域的设计，我觉得都是豪华 MPV 里面所不具备的，就是它的整个做工啊，细节工艺完全不像是一台我们传统印象中的自主品牌造出来的产物，所以在精致感方面，我觉得这台车确实是可以给到一个非常好的评价的。再来一个就是车身的尺寸啊，这台车它的车身长度呢是有5米多啊，从第一眼看上去会觉得非常的大啊，心理压力也会很大，但是你坐进去之后，你会觉得啊，大还是有好处的，就是哪怕说你是一个体型相对来说比较大的用户，你坐在第二排，坐在第三排都可以获得一个比较宽敞的乘坐感受，所以呢尺寸做大一点，我觉得好处还是蛮多的。那除了尺寸啊，造型部分的设计，这台车呢最让我惊艳的地方就是它的驾驶感受啊。这台车呢，说实话它看起来很大，我也很害怕说这台车开起来会不会有非常强的这种大车感，但实际开起来觉得还好，就是只要你不用一个开这种猎牌 SUV 的心态去开这台车就可以了。在市区里面，我觉得它的闪转腾挪啊还是比较的方便，毕竟它的这个传感器之类都挺多的，所以在日常驾驶的这个环节，我觉得这台车开起来是蛮舒服的。那除了驾驶的这个环节呢，我觉得这台车它的 NVH 调的也还不错啊。就是我之前试驾的时候呢，是有经过山路，有经过高速，还有各种国道，那车里面的感觉一直都是比较安静，哪怕说你用一个120以上的速度去开它，它车里面的这个风噪啊，底盘的噪音的控制啊，都是可以控制在一个非常得体的水平。所以啊，作为一台售价30-40万左右的这个 MPV， 我觉得它是做到了它想要的。腾势D9这台车呢，是有给了一个 EV 版，也就是纯电版，还有这个 DMI 的混动版。那我比较推荐大家的就是去选择这个 DMI 的版本啊。DMI 的版本呢，说实话，它相比起 EV 版本，我觉得用起来会更加的随心所欲一些吧。就是它毕竟是一个有发动机的车型，所以你基本上不会有什么补能的焦虑。哪怕说你在长途自驾过程中把这个电都用光了，它的这个发动机依然是可以持续工作的，所以对于那些经常需要长途出行的小伙伴来说， DMI 版本的腾势D9是更加合适的。那总体来看呢，就是腾势D9这台车在各个细节方面都拉得挺满的，不管是它的这个造型的细节、尺寸和空间，还有这个内饰的装配工艺，甚至说它的这个机械系统，我觉得基本上都做到了无可挑剔的水平，所以在各个方面这台车它的表现我觉得是非常综合的，也平衡的。如果说你想买一台相对来说比较均衡的、豪华感又比较强的这种自主品牌高端的 MPV， 我觉得你可以看一下我身边的这一台腾势D9 DMI 的车型。OK， 那今天视频就到这儿，欢迎大家在我们视频底下留言点赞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